好，穿完了。是谁发明的猪腰子鞋？是真的很好穿的猪腰子鞋，就是踩屎感，懂不懂那种踩屎感？看什么？他们说看穿袜子，笑死了。欢迎冰冰。明天，哦，对哦，明天就3号了耶！天哪，好快！猪腰子鞋我们确实，但是它真的很好穿，我真的好喜欢跳舞穿。主要是为什么？主要是跳舞穿猪腰子鞋，它第一声音没有，就是它不会，就是它声音很小，你都不用铺地毯。就是我感觉哈，只要你不是那种很用劲的跳，就是基本上是可以说是没有声音的。然后而且它又很软，就是你不会穿那种就有跟儿的，它会崴脚，或者是穿着会脚累，它就会很舒服。我上大学的时候也超级喜欢穿猪腰子鞋，但是很多男生不太能欣赏得来猪腰子鞋，虽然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等我突袭吧。真的吗？真的吗？那个明天要去吗？对哦，明天你们就可以玩了，我也好想玩。天津多好呀！明天还可以出去玩一下，你们明天晚上你们就可以聚餐了。跟我穿椰子，对，椰子也是那种踩屎感，就是和猪腰子鞋差不多的踩屎感。但是你有没有考虑过一个问题，就是椰子很贵呀，但是猪腰子鞋很便宜，猪腰子鞋最多也就200块，一般猪腰子鞋就是100多，像我这双猪腰子鞋就是100多。这首歌是什么歌？啥是猪腰子鞋？周总没听过猪腰子鞋吗？猪腰子鞋就是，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就是我这种鞋。我是不是有点搞笑啊？就是这种鞋。哎，我怎么给你看不到这种鞋？这种鞋就是猪腰子鞋，太搞笑了。对，但是也不能说是搭配洛丽塔的鞋子，就是也有一些是搭配洛丽塔的鞋子是那种有跟儿的。谢谢春叶的牌，谢谢叔叔的牌，我是好啊叔叔。你们几号放年假？你是说我吗？我都不知道我们今年过年几号放年假。我们准备下周去那个公司的时候，我们就问一下几周放年假。我昨天不是还我昨天不是元旦节回家了嘛，然后回家跟家里面过了一个元旦，然后我妈也在问我，她说我们什么时候放假，然后我说我还不知道呢，她说我今年不会出差吧，我说我今年应该不出去，因为我去年不是就没在家嘛，她问我今年会不会在家，我说我今年应该是在家的，然后她就问我几号放假。多情街 K 二次元都有，是的，很好穿的。什么？别逗了，什么别逗了？26号能放假？26号不就是最后一周了吗？26号，我看一下啊，你们放的也挺晚的哈，我都不知道我们几号放假。26号就最后一周了，大年27了，27了。还说我算直男，别逗，谁直男？我可能比你早，我都不知道我们什么时候放假。我昨天还在跟我妈说，因为我之前不是说，我说我爸妈他们放假了之后，我就是想跟他们一起出去玩嘛，就是我爸妈想带我外公去一趟北京，但是呢就想让我跟他们一起去，但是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放假，我不知道能不能跟他们一起去，而且我也不知道我爸妈他们到底会不会去，所以说他虽然在问我，但是我还是挺想跟他们去。然后昨天就看了一下去北京的机票，哇塞，比我想象中的便宜。我以为去北京的机票都要那种大几千，其实我都没有去过北京。我之前学校在山西嘛，山西离北京挺近的，就坐高铁只需要2个多小时，好像就到北京了。但是因为疫情，就上学的时候因为疫情都没有去过，就没有去过，所以说我也挺想去的。所以说它比我想象中的便宜，我以为它的好贵的，结果昨天看了一下机票好像是400多，
我以为去北京至少得要1000块钱。上班好，最怕放假，为什么？我好想放假出去玩一下，冰雪大世界呀！浙江那边对，浙江那边有一个酱酱，有2个酱酱。之前我们2个酱酱在一起的时候，他们就会奥斯之前还专门等我们2个都在的时候叫酱酱，然后我们2个同时回头。酱油不去，什么酱油不去？什么时候去？求面基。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们什么时候放假，所以说我都不知道我能不能去得了，因为我爸妈放假肯定是比我早得多。过年不回家，直飞北京来个偶遇是吗？直飞北京来个偶遇，哇塞，你怎么在这儿？好巧！来都来，请客，真假的？到时候在北京吃什么？吃烤鸭吗？大酱酱，我笑死了。网红城市南京住我家哦，左左是南京的呀，我也没去过南京哎，20分钟到北京。小七是哪儿的人啊？这么快吗？你们？我觉得我就是错过了最佳去北京的机会。我之前在学校那么近我都没去，现在隔太远了。我就是今年冬天的时候，我都跟我室友约的。我跟我室友约，我说那个冬天的时候想去一趟北京环球，结果我室友说他没空。好，他说等明年再说，等过了年之后再说。我说好。然后刚好其实我也没什么空，我特别想去北京，就是下雪的环球，我感觉就像童话世界一样。包偶遇的，请你们什么听话，请你喝得听话，什么请你喝听话是吗？速通票1500不好玩，这为什么不好玩啊？我感觉应该挺好玩吧。北京环球门口谁报名？但是今年不去，今年就是年前应该不去，因为我想是跟我室友去，就像这种游乐园，我特别想跟我室友一起去。但是我室友他年前应该放假很晚，或者他有自己的事情，或者是他没有 money 没有米米，所以说他不去。他说让我明年再找他。在聊什么？我们在聊出去旅游的事情。谢谢小颖的灯牌，咱们可以，哇塞，我还想说可以点赞，我一下看都5000赞了。我们三个合体啊？我们3个团播的时候就合体。啥时候去？我们提前去看。到时候我去了，我跟我室友开个直播，然后你们就连夜赶过来是吗？我笑死。框点赞，谢谢林天宝点赞。要去哪玩？我现在不知道放假呢，我都不知道去哪玩。我只是在说之前想去，但是因为没有人跟我一起去，我想跟我室友去，我室友不陪我去，然后就去不了。然后今年过年，然后我爸妈想去，然后问我什么时候放假，我说我不知道，我都不知道我们什么时候放假。找印象城要联系方式。直接飞机机场偶遇，好，说得好。直接一起去，好。买箱穿天猴备着，为什么要买箱穿天猴备着啊？过年放吗？你怎么在这儿？哎，什么？我笑死了。北京环球地铁7号线终点站，我都没去过北京，我不知道去北京是哪个季节去好。他们说秋天去比较好，但是秋天估计是没什么空了，就只有感觉是过年会放长假，像如果是上学的时候还有暑假，现在估计只有过年年假了。去得快，接机举个牌子，好，我可能会社死的。太社死了。而且我下周就是13号的时候，我一个朋友他又回来了，就我一个朋友还在上学嘛，他在日本上学，然后13号他就回来，还在约我们玩呢。我也给他说的，我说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放假，我不知道我那个时候有没有空，我说到时候实在不行的话可以请1天假。真好，大家都放假了，就我们还不知道放没放假，我们就我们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放假。接白白去小猪店里吃披萨，哈哈，可以。
应该等那种等小猪快下班了之后说，然后就到店里说来一份披萨，直接让小猪再加个班。趁着去欢乐谷去一次没有，我们当时去欢乐谷，我连我去天津我都没有去，就市中心我都去过一次，还是后面说了好久，我说我想去玩一下，不然的话都白来了，然后去看了一次那个天津之眼，我们都没有去天津，都没有玩过，更别说去北京了。深圳倒是玩了很多，深圳去玩了，然后广州也去玩了，跟他们倒是去玩了，就是特种兵，跟他们一起特种兵玩了。然后在天津大家都很累，就是周末就是周二休息的时候大家都不愿意出去，然后周二休息都是躺一天，要么就在那个附近的那个商场里面吃点东西，然后就回去了。所以说天津都没有玩啥，也不知道天津有什么好玩的。还没放假这一说，小颖也是辛苦。麻酱爆肚炸酱面，我之前我在学校的时候超级喜欢吃炸酱面，但是应该北京的炸酱面应该是不是很正宗啊？等有机会去北京我一定要吃一吃正宗的炸酱面。我之前在学校的时候，我跟我室友我可以连续吃3-4天的炸酱面，就是中午吃晚上吃，可以连续3天，我室友都在说你吃不腻吗？但是我是属于是那种，就是比如说听一首歌或者吃一个好吃的，我要觉得好吃我就会一直吃它，吃腻了我就会换一个的那种。所以说我那个时候一直吃炸酱面，但是我不知道那个是不是正宗的，但我觉得挺好吃。洗脚是哪里？跨年在长沙跨年。少校是在长沙跨年吗？你不是广深圳的吗？出去玩把时间挤出来。对呀，现在都是过年得值班哦，大家都还挺辛苦的。长沙去过吗？长沙去过。我长沙的唯一印象就是热。我是去年6月份的时候去的，毕业旅行的时候去了长沙，我跟我室友2个人，我热的，我天哪，我都对它没什么吃的印象，都没有热的多。我觉得长沙就跟重庆一样是个火炉，大家去长沙千万别夏天去，真的要热死个人。就是下午完全没办法出门的那种，下午没办法出门，然后晚上出门就是你出去转一趟夜市，你跟洗了个澡回去一样的，超级热。启动饿了么，我也没吃饭，我也没吃饭。1万赞了，大家有没有什么想看的舞蹈啊？我们今天可以给大家跳个舞儿。我准备夏天的时候，我今天没吃饭，我觉得我肚子好，就是很瘪，因为我肚子是属于是那种吃了它就会鼓起来，然后不吃它就会凹进去的那种。然后我今天没吃饭，我1天没吃饭，我觉得肚子是凹进去的。然后我就想的是，今年夏天看能不能有机会练个马甲线，那我就心满意足了。希望今年夏天能够稍微自律一点。绝命毒师毒，为什么要做个绝命毒师？是要给白白下毒？吃什么？就在长沙休息一点哦。Tell me， 可以 Tell me。那我们就挑个 Tell me 嘛。我觉得有我在可能嘛？什么有我在可能？马甲线呀，对呀，我想夏天的时候练个马甲线，希望能够练一下。我给大家挑个 Tell me 吧，都1.1万赞喽！谢谢宝宝们的点赞。投喂计划别，我好不容易，我今天1天没吃饭，我最近胃口不是很好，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先给大家挑个 Tell me 吧，长沙我感觉还行，那是因为我也觉得长沙很好玩，只是因为你去对了时间，你要是没去对时间的话，真的很热，巨热的。但是我觉得长沙是一个，就我自己觉得夜生活非常丰富的，就是晚上12点正是人多的时候，特别是夏天的时候，晚上12点正是人多的时候，不可能拉下，我笑死！我找一下 Tell me 哈，因为 Tell me 的那个应该在后面，我找一下 Tell me， 我跳的 Tell me 在哪？好，找到了。谢谢左左的是一个闪耀，谢谢左左宝，欢迎默然，谢谢默然的灯牌，微微热吧。所以说你去的好，你要正夏天去的话，真的热死了。所以说你是去的时间比较合适。我要加油，希望明年我能有，哪怕是一点点马甲线也是非常好的。全屏什么降解字
掌声民主，谢谢漠然哥，掌声民主，谢谢漠然，谢谢漠然包，谢谢漠然，谢谢。10月份、5月份吧。你看我现在肚子一点肉都没有，所以说我想吃个马甲线。哎呀，哦，可以什么吃个马甲线？我想瘦个马甲线。就是我肚子是很容易瘦的，但是我的腿不容易瘦，因为我的腿感觉都是肌肉。太晚了，再喘一次。欢迎哲哲，晚上好。健身我一般就是缺乏自律性，就是必须要有人监督我才能坚持下去，不然就很容易3天打网3天打鱼2天晒网。什么3天打网？我天天催你催我健身吗？我之前去那个健身，就是你现在过了，现在25年嘛，就我24年的时候，暑假的时候，我那个时候办了个那个游泳卡，就是游泳卡，然后顺带，因为他那个是办游泳卡，然后就可以顺便在那里面健身嘛，因为他那个是游泳卡健身卡是一起的。但是后来去了天津，然后我天津之前的时候我还经常去，可能1周去个2次，就是健身房，然后游个泳，因为我比较喜欢游泳嘛。但是健身这些有氧，我只是以前读大学的时候稍微喜欢一点，因为那个时候硬减肥。然后我现在就不喜欢硬减肥，我就喜欢就是游个泳之类的，也算是有氧嘛。然后我去了天津之后，回来之后就1次都没去过了。我觉得我的那个卡都白费了。所以我就是一个很缺乏，就是怎么说呢，就是有一点那种3分钟热度，就是当时想的时候就会坚持很久，但是中间只要是断了的话就除非有人叫我去，不然我就不想去了。正常，天津有毒啊？什么天津有毒？哎，我1年没去健身房了。就是健身真的是你得要持续坚持，就是你要中途断了的话就很难再去续上了。就是你就不喜欢那种让自己就是很累的感觉了。天津早点好吃，天津早点确实好吃。天津早点我只吃过那个什么那种小的零食点心他们买的。那你真的吗？自律？我上大学的时候，那个时候我还跟我那个一个初中同学2个，然后我们2个就经常还去呢。而且我的大学第一份暑假工就是健身房。我之前给你讲过，我的第一份，我大1的时候，我准备买相机的时候，第一份暑假工就是健身房。小胖子。其实就是胖了的话，就是你之前健过身的，后面又胖了的话，其实就是会显得更壮一点。它其实就是因为肌肉，然后肌肉外面又包裹了那个脂肪的话，就会显得更壮。但其实很多都是肌肉。就像我就是腿上就是会，就是不知道怎么瘦，我腿真的就是感觉瘦不到那种很细的那种，像那种抖音上那种很细的那种筷子腿，我就瘦不到那种腿。因为跳舞的话肌肉就会比较多，然后就根本就是你瘦，我瘦的最快的就是腰，然后就其他地方腿是瘦的最慢的。但是如果比如说我整体能够瘦个10斤的话，可能还是会看得出来瘦了一点，但是就是会那个
腿不好受。对，就受不了那种腿的瘦，这根本就不可能，这辈子也不可能瘦掉那个瘦成那种筷子腿了。除掉肌肉，那没办法，这肌肉怎么能除掉呢？大家还有什么想看的吗？如果有什么想看的可以给我说哟。我们都1.2万赞了，10斤1个月就下去了。我太难了，我1个月能够瘦个1个月能瘦3-4斤，就是能够稳定不反弹，瘦3-4斤都很不错了，就是很难。现在这样挺好的，我现在这个只能说是匀称，但是也不能说是瘦，只能说是匀称的，但是不算是瘦的那种。恢复健身的阿欧也在健身吗？换了个手机，好的，欢迎布布。家人们有什么想看的可以给我说哟。展示1个月20斤太难了，我之前在健身房的时候可能会收的会多一点，那个时候身材保持很多，那个时候还会练无氧，就是练臀腿之类的，还会练无氧，现在都不行了，现在挺好的。坐着聊天看工作，代谢基础好很容易的。对，而且我们之前健身的时候，我们就是因为你的身体已经承受了你的那个就是平时的运动量了，它就出汗出的很少。然后我们当时还吃那个左旋，就是为了提高它的代谢啥的。臀腿，对呀，我之前练臀腿，但是当时还有教练，后来也没练过几天，练1天痛3天，太累，太痛了。还得是有氧运动，就是如果是你，比如说你是身上脂肪很多，你要瘦的话，你要先刷脂，你就先瘦，先刷脂，然后多做有氧，然后整体瘦下来之后再练肌肉，这样会比较好。还得是有氧运动。智商真的做左旋智商税吗？我之前还买了好多，我吃了一个暑假的左旋，根本不用。我觉得左旋应该有用吧，但是因为我们当时就是你做有氧之前吃左旋，然后你有氧的时候就会心率会比平时不吃的要快一点，我自己是这么觉得，然后就会出了汗更多。我曾经瘦到210，现在胖到250。哎呀，但是所以说就减肥很难，控制更难，就你要控制那个体重不长胖更难。出不来了，仔生病了啊！为什么会吐呢？是这2天是肠胃不好吗？还是什么？照顾好孩子，是的，先照顾好小老弟，小老弟，饮食就可以多吃蛋白。我没吃过蛋白粉这些东西，我只吃过，我之前蹭他们的蛋白粉喝过，但是我没买过。开头热深有氧，然后再开始无氧。对，确实是。老痛苦了，老累了。你16了，你懂的。我笑死了。小老弟不知道咋了，发烧，然后吃啥吐啥。发烧？那可能就是那有没有去医院看啊？我感觉最近因为降温降了很多，就是很多呼吸道感染或什么的，就很容易就生病啥的，甲流或是懦弱，就是最好是看一看，不然的话好折腾哦。还有3桶，我现在有给你，不用，我现在不吃蛋白粉。我之前都没吃过，我之前只是蹭他们的蛋白粉吃过，但是我自己没吃过就自己没买过，因为蛋白粉都很大一桶，然后我都没买过蛋白粉。等我准备一下。怎么了，小老弟又要准备什么？小老弟每次都能给我个惊喜啊！我天哪，上次第一次常州的那个登机服，登机服是小老弟准备的吗？然后生日的那个毯子，我真的意想不到啊！要写2000字的信，真的假的
2000字，再加3000字都可以抵一个论文了。2000字，这能写什么啊？天哪，2000字，写论文呗。论文挺难的，每次我之前上学写论文抠脑壳，天天在食堂改论文。龙袍还有那个亮灯灯牌，对，亮灯灯牌稍微能够接受一点，但是龙袍和那个毯子，我真的是让我惊到了。我说天哪，我真的两眼。这卖整活的只有我了，太搞笑了。数字不是关键，要精，确实是但是数字也能代表他的心嘛，因为能写这么多，说明是真的是真爱，不然的话写2000字应该也得花一点时间吧，2000字估计得花至少得花个3天吧，私人定制。我身上带的就是小老弟的，身上带的是什么是小老弟的？家们有什么想看的可以直接跟我说哟。我们刚刚5000赞的还没有跳呢，然后10000赞跳了，然后我们那个也还没跳呢，还没到1.5。透乎。我们漠然老师有什么想看的吗？漠然宝有什么想看的没？欢迎良久，明天要早起。我刚想问你有没有什么想看的。好多，那你没有什么想看的吗？你有没有什么想看的，或者是看了坐着歇歇吧？好吧，谢谢漠然的那个掌上明珠，谢谢宝的漠然掌上明珠。那你早点休息吧，晚安。谢谢漠然，谢谢漠然的梨花头，谢谢漠然，谢谢漠然。抢了一张4点多的车票，4点多的车票要去干嘛呀，小姐？不然我明天都到不了。哦，你是明天去北京？呸，明天去天津，我又忘了。天津啊，对呀，我就说我当时没反应过来，我说他抢个4点多车票干嘛？结果后来我想起来了，是要去天津来找我。好，那你明天晚上就要聚餐吗？真健忘，不是因为我真的没有想到那儿去。我第一反应是什么？我第一反应是小健要出差，他又要出去了，但是我又忘记他明天是要去天津了。我听了很多声音。欢迎啊哦！欢迎玄玉，但真的没什么想看的吗？没什么想看，我会坐着了。等到快要结束的时候，那我可真就做了。1月天津，2月成都，3月厦门，4月开封。小姐，你每个月都要出去玩吗？你怎么生活安排的这么好啊？上班后天又放假了，对，挺好的，你不觉得这样挺好的吗？上2天休1天，上2天休1天，这不挺好吗？就是有一种让你缓冲的感觉。生日跳的那个，想看生日跳的哪个呢？生日我跳了2个，一个是我真健忘啊，一个是童话公主，一个是冬日。差点又想不起来了。今年30，趁着单身多走一走。你这话就不对了，趁着单身多走一走。为什么？其实我觉得还好吧，不管你谈没谈恋爱，你都可以走走啊。你以后有对象了，你可以跟对象一起出去旅行啊。一个人旅行哪有伴儿好，是吧？一个人旅行哪有伴儿的好？像我就从来不一个人旅行，因为我觉得太孤单了。我一般旅行都会拖着我的朋友一起去天津会吃涮羊肉。今天把周6的假都请好了，哇，挺好。第2个我看到
第二个是哪个？第二个是两个一起走不香吗？什么两个一起？对呀，就是两个一起不香吗？两个就是跟自己对象两个人一起出去旅行，难道我觉得很浪漫啊？就是很好。我们挑一个什么呢？挑个冬日还是那个童话那个？我觉得一个人出去也是一种，然后以后如果有对象了，跟对象一起出去旅行也是一种，就是不一样的乐趣。那不是一个意境，跟对象我需要做三份攻略。为什么跟对象要做3份攻略啊？完全不一样，有什么不一样？我觉得逼鬼死。我发现小弟是不是一吵架就跪下呀？这说的好顺口啊！一吵架必跪下，还好啊。但是确实，你们没有发现吗？就是有一句话说的，就是有一句话说的是什么？就是你情侣出去，不对，结婚之前一定要跟自己的结婚对象出去旅行，因为出去旅行可以看透他的很多事情。但是确实出去旅行很容易吵架，就是会很容易那个双倍的米。确实是。你也可以比如说比如说你请吃饭，他请喝奶茶这样。我很赞同这句话，跟对象老累了啊，我笑死。童话吧。好的。不浪漫必吵架必哄，还好吧？你们跟女孩子出去无非就是拍照，你就是把她的情绪照顾到位，然后就是拍照，你给她照拍好了，什么都好说啊。这有什么？另一个是看一个休闲，一个是买，还好吧？像我出去玩我就不买，因为太贵了。什么东西？就是男的会摄影简直无敌。对呀，出去跟女孩子出去玩，那你必须得那个呀，那你必须得会拍照啊。你如果不会拍照的话，那你肯定准挨骂，绝对挨骂。如果你拍得很丑的话，那更挨骂。但是如果你会拍照的话，其实跟女孩子出去玩，她无非就是第一你就把她照顾好。但是你照顾好的话，女孩子能有什么好照顾的？就是带她去吃好吃的，然后就没啥了。她其实很多自己都能照顾到位，你就给她情绪价值管够，然后会拍照就好了，就这样。对，就是这真的没什么，跟女孩子出去。每次都得出门带相机，所以说会拍照是必修课，是每个男生的必修课。我笑死了，大家好好练练。赶紧学摄影，说得好。这个我只学了一半，挺费劲的。给大家跳一个童话公主，但是这个要穿那种公主服才好，挺大力气，拍完一会儿丑一会儿拍胖了。好搞笑。所以你们要会拍啊，会找角度啊，你别给她拍胖。其实女孩子要求没那么高，就是可 P 就行，你只要拍出来别太丑，能够 P 就好了。我真的笑死了，真的要好好的学。给大家跳个童话公主吧，但这个真的要穿那种才好看。枕头下的童话书，私自收藏的幸福。少年的我想倾诉什么感触？迷失森林的小路，会不会遇到女巫？故事拉开序幕，星光拨开最神秘的我，踮起脚尖旋转舞步。没有裙子。呼呼听谁在哭？月光映出窗外的植物，
太好看，我发现，因为它都没有那个裙摆可以那个，它都没有那个裙摆可以提，而且这个地方太小了，根本就看不到手，我感觉。那天晚上自己又开了一间房，生个气，我笑死了。好看，好看，这个舞得不能开那个，我把滤镜，我把那个关了，看了，主要是太小了，他要那个。好汉不提当年勇，我笑死了，我一会儿给你们讲拍照秘诀。我再试试，跳一点点，跳一段，这样就好了。看这样好小啊！枕头下的童话书，私自收藏的情书。少年的我想倾诉什么感触？迷失森林的小路，会不会遇到女巫？故事拉开序幕，星光拨开最神秘的雾，踮起脚尖旋转舞步，洪荒呼呼听谁在哭？月光映出窗外的植物，遇到孩子记得让路。这个其实它是有一点那种，它其实是那种带点芭蕾的那种感觉。曝光，对呀，这个镜头真的好曝光，我站远它就曝光，不知道为什么我站近了它就不曝光，可能是因为我站太远了，因为我后面刚好还打了一个光，然后站到那儿去它就有点爆了。记得挨打，半吊子。你们拍照的话，就是首先我跟你们说要怎么拍哈。一个之前想当女社的一个人过来人跟大家讲一下要怎么拍。我上大学的时候不是当时大一的时候打暑假工挣钱买相机，当时就是想当一个女社，就是因为当时很喜欢拍照，自己也喜欢拍，也喜欢跟别人拍，然后那个时候我想就是上大学的时候去做个兼职，去当个女社，结果一次也没有拍过结果就是只是跟朋友自己拍了，都没有出去真正的跟不认识的人拍过，更别说去当女社可以挣个钱什么的。但是我还是好好的还是好好的那个过，就是研究过。就如果没有相机的话哈，学到了保命符，一招退烧药，快坐好。现在是姜老师课堂开课了，就是我先给大家说，如果是用手机拍的话哈，你们不是手机有那个，我不知道你们手机有没有那个9宫格，就一般手机它是有那种9宫格的，就是你们手机的9宫格，你们到时候如果你们要拍的话，一定要用那个9宫格拍，因为你们这样的话会找好比例。上课中都别说专业模式9宫格，对，你们一定要开个9宫格才行，就是要开个9宫格。然后开9宫格的话，已经都有格子了。你看，如果是景比较好看的话，就比如说景色很好看，然后你就问他是想拍近景还是远景。如果是想拍近景的话呢，人物一般是在，因为9宫格是上面一格，中间一格，下面一格，这上面3格，然后这边3格，人物不能超过，就是不能超过第3格，就是你的，我要在想怎么组织语言，就是你的头最好在第二个的上面就可以了，就不要超过很多，然后就是人占2格就可以了。然后如果景比较好看的话，你就可以把人物放在左边的那一格，或者是右边的那个线上面，然后这样的话景就会多一点，构图超方便。对呀，就是懂了吗？听懂扣1，我不知道我讲明白没就是你们拍照拍人像的话，就一定
一定就是拍那种人像照，一定不能就是超过它的就是不能超过，就是你超过第二宫格都不只能超过一点点，就不能超过太多。然后就是如果是好，然后就是人物，如果是他只想拍人物的话，你就放在中间那个格子，就它不是竖着3格嘛，就放在中间，然后放在中间都是就是左右两边留够，你看哪样合适，但是你上面都不能超过2格，就是你最好就是人物占2格，人物占2格。如果景色好的话，就要么在就是左下，要么在右下。如果是拍那种远景的话，你就可以稍微远一点，但是也是不要拍得太小，就是还是要大概2格的位置。然后还有就是女孩子不要拍太大，反正我是这样的，我不喜欢，就包括我拍拍立得都是，我不喜欢拍得很大，就有时候小助理给我们拍的老大了，真的是。而且你们知道拍立得又是那种不能 P 的，它就是拍完咔嚓它直接就成像了，它直接就那个相纸就打出来了。像拍立得它直接就是你拍完它相纸立马出来，你又不是说像手机拍你还能 P， 所以说像拍立得或者是拍那种照片我都不喜欢拍得很大，就是一般你们拍的话就不要给它拍到什么肚子，就是肚子到头这么大的距离给它拍个大头贴，除非你是拍那种特写，你拍特写的话可以拍大一点，如果你不是拍特写的话就最好是不要拍太大，就不然的话就会放大缺点我是这样觉得，就是你不管是我是觉得拍立得还是拍照，如果你隔得稍微远一点都是距离产生美，就是你掌握好那个稍微远一点。比如说我拍的话，我平时拍立得我就喜欢拍到就是大腿这个位置，然后它就会好看一点，就会比你直接拍到半身这个位置好看很多。然后拍照也是，如果比如说她穿了小裙子，你可以拍到大腿这个位置，千万不要从上往下，对，你千万，男生本来就比女生高，千万不要直男视角这样俯拍，这样真的会显得人头大腿短就是会显得人头重脚轻，而且还很短。所以说一定，要么如果你一般拍照就是平视，就是你就是最好就比如说我跟他一样高的话，我就稍微拿下来一点拍，就最好是相机与它是平视，这个比较好的，要么就是稍微往下一点点。但是如果你要想拍那种远景，想要腿长的话，就可以直接就是仰拍，但是千万不要俯拍，除非他是蹲着的，他蹲着的你要从上往下拍，这样多练，家人们多练找个什么多练，找个女孩子多练谢谢小健的兔耳朵，谢谢小健兔耳朵。拍完拉长呢，我跟你们说不能这么想，你看我最开始我室友就是被我调教出来的，我室友之前拍照也巨丑，然后我觉得他就是被我一步一步调教出来的。就是你们千万不能抱着什么样的心态呢？千万不要抱着说可以后期的心态，就是一般好的照片是前期一定要好看，你后期只能是锦上添花。但是一张不好看的照片，你再怎么后期，除非你是那种特别厉害的大佬，你才能救回来，不然的话你救不回来的。比如说我出去玩的话，如果是这张照片它本身就是原相机我都不满意的话，那我就重新拍，我绝对不会说这张原相机不满意，我后期来 P， 因为你原相机都不满意的话，你后期 P 的你效果也是不可能是达到你想要的那种感觉，就是你必须得前期好，其次是后期只能是锦上添花，因为你后期你不可能说给他 P 的完全都不像你同一个人是吧，你只能微微 P 呀，就这种哥三通也会，三通也会拍还要花钱。全身照镜头齐腰，半身照一般齐胸就好。对，就是你们不能就是从上往下拍，这样会显得头很大的，真的会很大。对，分享一下拍摄心得，因为我之前可喜欢拍照了，
就是我之前我上大学的时候，我还帮过一个那种写真馆拍过那种宣传照呢，但是我是免费的，我去打白工的，因为当时就是太喜欢拍照了，然后就去免费帮他们拍的。一席漫不经将我开解，宝藏也是股东，我笑死了。仰拍的话，什么会别扭拉长，而且人物不能在边上，因为特别是苹果手机这种，或者是任何一个手机，人物在边上都容易被拉变形，所以说不要放边上。直白好背，有什么阴谋？记得开美颜。其实我拍照的话，我一般都是喜欢原相机拍，就是原相机拍完之后再去 P 再去修，但是我不喜欢用美颜相机拍，除非是自拍。但是如果是他拍，我都喜欢用原相机拍，因为我觉得如果他拍用美颜相机拍的话会特别假，就是很假，就是不好看。但是我就喜欢用原相机拍完然后修，这样会比较真一点。就除非你的自拍我会用美颜相机，除开的我都不用美颜相机。教你们拍照啊！现在找酱姐就现场给你们拍。齐腰和解，什么齐腰和解？轻眼相机可以，轻眼相机我也用轻眼相机。我要自拍的话，我就用轻眼相机。但是我一般他拍的话都是原相机，因为原相机更好 P 一点，而且更真实一点。血的教训。拍全身照的话，一般离得比较远，镜头离地面1.2米左右。你看三通老师直接就是准确的数据都能那个啥。美颜一开点就行，后期精修版。接小猪的灯牌，我是觉得说，如果是他拍的话，美颜相机还是不要开，就是会，除非你的美颜相机真的确实是只开了一点点，不然的话就会后期修的话就会更假了。小猪来了，喵喵下了，这么快下了，这11点下了，几点开播的？我的天哪，这么快就下了吗？羡慕了，真好。纯属个人经验，仅供参考。这些经验都是拍的多来积累出来的经验，差不多了。其实都是这样的。10点59，这么快，这么早？好，好像没到10点就开了，这么早，难怪这么早下，11点就下了。专业模式数值调一定就行。其实我觉得相机它怎么样都会比手机稍微好看一点，而且相机的话，它的质感可能会好一点。还有就是相机其实那些参数我都不是很会调。少女保障，哎呀，调一下。我的相机只会调一个。就是虚化和那个光感度，就是让它变得更亮或者更暗，或者是再调一下那个色调。我基本上都不会调其他的，但是色调我基本上都不怎么调。自动模式，对，相机更好使，相机拍出来的话人会更好看一点，更好 P 一点。那手机也很好看，就不一样的感觉。其实我觉得手机拍出来也很好看，就是看你想要哪种感觉。就相机可能拍出来更像写真的那种感觉，但手机拍出来更日常一点。而且女孩子特别，我觉得很多女孩子都喜欢用 iPhone XS 拍，因为 iPhone XS 真的它会有自带那种就是那种柔光，你知道吧，就会拍出来人物不会那么硬，就人物拍出来太硬的话就会很丑，它会柔一点的话更好看一点。所以女孩子可以用 iPhone XS 拍，相机分辨率舒服，更好 P 图。对，所以说原相机很好啊，原相机就很好。拍照也是一门学问，确实是一门学问。所以说为什么摄影有专门的摄影师呢？但是你平时的话，只要稍微掌握一点点技巧，那种日常生活中的小就是出去旅游啊，给自己朋友啊或者是对象拍个照，还是
轻松拿捏的，轻松的拿捏的。像讲大课堂，差不多都分享完了。还有一种就是视频里面截图，我有时候就会在视频里面截图，特别是动态的，就比如说女孩子穿裙子还转圈圈啊，这种动态的你很难抓拍到，特别是抓拍到那种表情又好，然后那种裙子的动态又好的，一般都是拍视频然后截图的。表白家人们好，我听你表白来。我觉得好的，其实拍景色其实跟拍人物其实差不多，你能拍好景色的话，你拍人物应该也差不到哪儿去，我是觉得。你们下次真的多拍就好了，这种都是找经验的，特别是如果有对象的话，都被你要是有一定的经验，然后你拍出来如果他不满意的话，被他骂2次你就好了，都是被调教出来的，都是你被骂几次就好了，就能拍出他们喜欢的照片了。尝试一下把快门调，然后抓拍。其实抓拍我觉得很难抓拍到，反而视频截会好截，就是但是视频截的话就是会糊一点点。拍的我都把镜头都卖了啊！拍了一上午把镜头，怎么回事呢？为什么拍了一上午把镜头卖了？开每秒40连拍，后期一张一张挑，那得多少啊？快门咔嚓咔嚓咔的，那你拍好多废片哦。而且挑选的很麻烦，就是会，你要是拍一长串动作的话，那得几百张啊，几百张里面挑一张，或者是几十张里面挑一张。暗恋赞好久，好多未名知道了，4000张3900都是景色，你们都不敢想我手机有多少张照片和视频。我的手机内存所有的基本上70%都是手机那个上片占的。我看看哈，我给大家看看我到底有多少张照片。我视频都有2300多个，而且还是我之前内存不够清了一半的，清了很多的视频，还剩2000多个。然后照片好像有2万多张，1万多还是2万多？我看一下，怎么看呀？我天哪！我要怎么看呢？哦，我看见了，我照片有2万多个。天哪，我都不知道我手机是怎么存得下这么多东西的。看这样一定会梦见这样，是的。拍不出感觉，换个50定焦镜头去漫展拍妹子帅。你们去漫展拍女孩子，其实也是可以锻炼的。旅游照片。501什么51.2哦，50定焦是吧？确实，定焦镜头拍人像会比较好，但是拍景色就不好了。定焦镜头适合拍人像。手机多大？我手机是500多个 G 的吧？我手机是512 G 的，好像是。又挠红了，对，我一抠就红了，皮肤太敏感了，我一抠就红了。想看2万，但是2万多张，我是因为我是喜欢那种，比如说你拍个东西，我会一直拍，就是比如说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我拍吃饭，我可能就不会像你们拍一张就结束了，我可能会拍很多张，然后在里面选一张，然后但是有些相同的照片又忘记删，因为我不喜欢删照片，就是感觉很麻烦，所以说很多照片都是同样的，就是视频也是。就是视频也是很多，视频也是一样的，照片也是一样的，就很多重复的。吃饭，对，你们不喜欢吗？你们不喜欢吃那种好吃的，手机先吃吗？啊，我感觉大家应该都是吧，就是吃饭手机先吃，录像然后抽针，明天就换。皮肤太白，所以口才红。我是因为皮肤太敏感了。其实我白，喵喵的才白，我跟喵喵比还是太黑了。
一 T， 你手机这么大？我手机512的好像是，但是我每次都是，如果我当时不删的话，我过了一段时间我就很难删它了，除非是我等到手机它会提示我内存已经满了，让我清内存的时候，我可能会去清它，不然的话我就不会去清它了。发完朋友圈就删，不能发完朋友圈就删啊。那万一以后还要用呢？你总不能去朋友圈里面找吧？你去朋友圈里面找的话，那你的那个照片就是糊的呀。所以说我一般都会留照片的。直接开车？什么直接开车了？哎，吃饭要紧。我一般吃好吃的，我都会手机先吃。1T 的手机为什么买那么大？但是我觉得对女生来说，你买那么大又要拍照啊什么的，男生来说为什么要买那么大？有那时间一盘肉下去。原来你们没有这习惯了。手机开个光啊？什么手机先开个光？那你们不会比如说吃个好吃的，你们要换个角度拍啊，比如这个角度觉得还可以，然后再换个角度拍一下，至少就是感觉拍来都就是拍来你觉得至少能够选出几张好看的你们才吃啊。就是我跟我朋友们出去，我每次都是先就是手机先吃，记录一下。对啊，就是记录一下嘛，反正也是要记录的，都是记录一下。欢迎来生，跟你们不一样，确实是不一样。先满足我的胃，其实一样的呀，记录生活。你看我有时候我为什么很喜欢拍照？我特别是我以前上大学的时候，我特别喜欢拍照，而且我还有一个习惯，就是我喜欢把我的照片都给它就是洗出来，就是打印成相片，然后那种买相册给翻起来。但是我最近2年都没有打印了，因为事情太多了，老忘记。我上大学的时候就有这习惯，因为我觉得相片是能够留住当时一段时间的记忆和一段时间的，就是可以定格那个时间的，就是我觉得这相片是唯一的。所以说我以前就老喜欢拍照。我上大学的时候，而且我打印照片不只是打印我拍的照片，就比如拍的我自己照片，我会打印我吃饭的，或者是对我来说很有值得纪念意义的一些照片，或者是一些景色，或者是怎么样的，让我觉得这段时间是需要纪念的，我就会全部打印出来，还会按顺序放。相机拍妹子，我现在自己做饭，我都会拍一张，纪念一下我自己做的饭，好看肯定先下筷。吃好吃吃饱就行了，确实也是，好吃吃饱也是，但是你拍完再吃也是可以的。常州跟你的合照是我大学毕业以来第一张，真假的？真假的？看来阿欧就是属于是那种。阿欧是学理科的吧？我感觉很像那种理科男生，不喜欢拍照，哈哈，那种感觉就是那种。有那功夫菜都被吃完了，那你们不会说所有人先别动筷，就是那种。但是女孩子都是啊，大家都是就是都会等那种菜上完了，然后拍个照，然后大家再吃的那种。特别是上菜上的慢的，你要一直在那等着，就会很恼火。这么赶洗的好的照片，挑最好看的让同他们签个名，然后塑封啊。对呀，就是，但是我的那些照片都是就是日常生活中的照片，从来不拍照。纯情少男，这不算是纯情少男吧？这就像是那种，就像是理科男生不喜欢这种，就是不喜欢那种拍照这种比较那种的事情。我们上菜直接吃。
这样子我给你拿豆汁，这样你给白总倒一碗，看白总喝怎么样？什么倒豆汁吗？哪有豆汁啊？啊，我其实也是可以多拍照啊。你像你拍照，你可以纪念。你如果出去玩的话，就可以多拍照。为什么要喝豆汁儿了嘞？是因为下次如果之后有线下活动，小猪要带豆汁儿来吗？谢谢三通点赞。他的意思是把豆汁给你，你再给我看看我会不会喝。哦，没看懂。哦，就是我给你豆汁儿，看你会不会喝是吗？一定会喝掉的，我笑死。也不一定。说实话，我也不知道豆汁儿是什么味道，我也不知道豆汁好不好喝。但他们都说豆汁很难喝，但是为什么你说北京人他们就喜欢喝豆汁嘞？之前不是那个关晓彤就很喜欢喝吗？我不喝豆汁儿，必须得喝，必须喝完。真假？真的假的？很难喝也要喝完吗？我应该去拿一个那个来的，去拿一个那个水，就是这样给的，真假的？笑着喝完，真假的？真的假的？我给个豆汁儿，你给豆汁儿，你还能笑着喝完？不会是哭着喝完吗？北京人最大的乐趣就是看外地人喝豆汁儿，所以说北京人，你看小健他不是自己都不喝豆汁儿吗？小健不是也不喝，小猪喝豆汁儿吗？必须喝完，好。明天晚上三通老师也在啊，三通也会去吗？挺好的，正好你们明天又可以去玩了。看北京人爱喝豆汁配焦圈，焦圈蘸豆汁吃，我觉得是不是你们觉得豆汁配焦圈是不是就像我们南方吃豆浆配油条一样？其实我还挺喜欢豆浆配油条的，豆浆油条很好吃。得看是谁给的，真假的？真假的？这辈子也不喝豆汁儿。小江喝过豆汁儿吗？你喝过豆汁儿吗？天津也是豆浆配油条，我觉得南方我不知道，反正我们这边就是豆浆配油条，没有豆汁儿。我觉得豆浆配油条很好吃，我还挺喜欢的。坏蛋记得啊！我在说什么？什么坏蛋记得？没有，从来没有。小健，你从来没有喝过豆汁儿，为什么你那么排斥豆汁儿嘞？猛白不在，肯定后面还会有机会的。我也没喝过，小猪也没喝过，为什么呢？为什么你们不去试试？去试试呗。欢迎小双。坏蛋是一个小故事，这是什么故事？我突然坏蛋记得，这就很搞笑，很想笑啊！这是什么故事？坏蛋谁说的吗？哦，因为臭，我以为它只是喝起来臭，闻着不臭嘞。所以说它闻起来也是臭的吗？我们家老头每次买豆汁回家用锅煮，满屋子臭气熏天，是不是和那个螺蛳粉一样？就像有些人不吃螺蛳粉，觉得在吃屎一样。喝豆腐脑是甜的还是咸的？我喝豆腐脑是辣的。我一般吃豆腐脑是吃辣的豆腐脑，不甜的豆腐脑太容易腻了，就是咸辣口的。
上次空梦去北京不是喝了豆汁儿？真的吗？他能喝下去？打死不喝！哎，我笑死了。但如果是酱给我死了以后，真假的必须咸口。我也觉得豆腐脑得咸口，甜口的就第一口好吃，吃2口就不行了。河南咸甜都喝，河南可能是，我觉得豆腐脑，你要只吃1-2口的话，可能是甜口，就是我吃甜口可能就是别人碗里可以尝1口，但是自己买的话，可能还是要咸的咸辣口的。我喝粥都是，我喝粥的话，我一般就是喜欢喝咸的粥，我不喜欢喝甜粥。甜粥的话就是会，可能喝一点点，但是不会喝很多，因为甜粥太甜，特别容易腻。豆腐脑也吃咸的，对呀，我吃甜的豆腐脑吗？是我一般吃咸辣的，就是会放辣椒油的那种。哪有甜的必须辣的？对呀，就是成都是辣的。我之前在乐山玩的时候吃豆腐脑也有甜的，然后我朋友就点的是那个甜的，我就点的是辣的。他那个甜的吃2口他自己都不吃了。三通是河南啊？河南人吗？三通小笼包特小笼包了，什么小笼包？米面都吃。哦，河南洛北方的一般都是咸的，那儿是甜的，广东那边是甜的是吧？你们粽子什么馅儿？我们粽子都是肉馅儿啊，咸的肉馅儿。我之前我就想说到粽子，我之前在学校那边就山西嘛，山西算是北方吧，然后他们那边的粽子都是那个蜜枣粽，然后我就特别吃不惯。而且蜜枣粽你要去在那边买个肉粽又贵又难又贵，而且不是特别好吃。那边肉粽要15块一个，我觉得他明明可以抢钱，他还给你一个肉粽，真的是挑起南北之争。然后那边就是每次都是蜜枣粽，但是我就喜欢吃咸的肉粽，咸肉粽。汤圆还能肉馅？对呀，汤圆也能肉馅的，肉的蜜枣都会包，挺好的。甜的不能吃太多，但肉的可以吃很多，就是咸口的。纯糯米我也吃过那种纯糯米蘸糖吃，也挺好吃的，就是吃多了太甜了，可以抢，偏偏给你。对呀，我真的服了，我永远记得我在学校那边读一下。是不是我刚刚说的普通话翘舌不分？哎，没事，四川都这样。我们这边肉粽好吃，肉粽是这样吗？我永远记得我之前在学校15块钱买了一个肉粽，而且是端午节那天，太贵了。水果馅儿的什么？水果馅儿的什么？今年端午给家人寄点什么呀？寄点粽子吗？可以。粽子必须吃甜的，粽子吃甜的不腻吗？粽子得吃肉的，甜的话就只吃豆沙的。甜的插进去，辣条好吃。对，甜的吃太多了会腻。水果馅汤圆我没吃过，我只吃过肉的汤圆，还有芝麻的汤圆，然后花生的汤圆我吃过，但是我不喜欢花生馅的。肉粽4升，好。甜的肉的都接受。月饼没得选。想吃水果汤圆也吃不了几个，还有那种水晶汤圆，我觉得只有那种芝麻汤圆稍微能吃，然后肉的能吃，不是特别甜，微甜微甜的。新奇。川渝不应该吃麻辣的，麻辣哪有麻辣的粽子啊？哪有麻辣粽子？配芝麻的，
对，黑芝麻也好吃，但是我一般汤圆吃不超过6个，我一般吃汤圆就最多就是一般吃汤圆就5个。月饼要吃5仁的，谁？天哪，我不吃5仁的不好吃，我不喜欢吃那种坚果馅的月饼，我喜欢吃云南的那个云腿月饼，也是肉的，肉的咸的。我预定20个种子，5仁刺死。啊！我笑死了，把吃5仁的拖出去。五仁的是不是就是那种坚果的呀？天哪，我不吃那个坚果的，纯面的，吃纯面的是吗？哪有纯面的月饼啊？纯面的月饼是什么？就是没有馅儿的吗？要吃啥馅儿？就是肉粽就可以。谢谢智商的绅士帽，谢谢智商。晚上好，智商。10个百合哥哥，我看今年有点多，我笑死了，不爱吃。对呀，5仁月饼真的不好吃，就是那种有那种什么花生啊这种，就是有坚果的，是很喜欢吃。看你去睡觉了，好智商，我有智商是皱了嘞。稻香村买元宵，元宵和汤圆有什么区别呢？比如说元宵节吃元宵，然后我们元宵节吃汤圆，我觉得元宵和汤圆应该没什么区别，是吧？拜拜，亲手做的粽子，谢谢小菜鸡的粉丝团。不爱吃月饼，比较喜欢吃豆沙、枣泥、黑芝麻、蛋黄馅儿。我喜欢吃云腿月饼和蛋黄的，豆沙也可以，但是豆沙也吃不了很多，因为太甜了。小的时候很喜欢吃豆沙，亲手给你包，只有很贵的好吃，蛋黄流沙的那种很好吃。我冰皮月饼，冰皮月饼可以，小小的一个。元宵可能降解你最多吃3个，真的假的？它是很大吗？元宵是滚的，汤圆是包的。哦，元宵是滚的，怎么滚？就是它有馅儿吗？元宵应该是大体应该大差不差吧？元宵和汤圆。榴莲冰皮的你们要吗？榴莲冰皮的我感觉好吃，我喜欢吃榴莲好吃啊。饺子都能接受，纯肉的。什么纯肉啊？小时候包汤圆都红糖水了，确实，我小时候包汤圆也是，他们就是我小时候奶奶他们包汤圆也是红糖花生的，但是我不喜欢吃，我喜欢吃黑芝麻的，黑芝麻和红糖喜欢吃黑芝麻的。粽子给你们，就是把馅儿放在里面，一层一层滚大，那它外面是不是全都是面粉啊？全都是糯米啊？我的手艺，哇塞，贝贝，没想到你还会包粽子，还挺厉害的嘞，我只会包包子，还有包汤圆也会。糯米粉哦，那我觉得应该吃不了多少。我吃汤圆那种小汤圆，我就最多吃5个。榴莲冰皮月饼，他还会做这个，还会做榴莲冰皮月饼，这么厉害！白粽包的能吃吗？哎呦，我笑死了！冰皮外面的冰皮是什么做的？稻香村买元宵，有时候都买不到，这么难买吗？别慌。小白都会学糯米哦，吃没事到肚子里面都一样，我笑死了。都去大桥道买元宵，不知道南方有没有元宵。要是南方有元宵的话，就去也去那个啥，也去今年元宵节的时候也去看看。包
包粽子多简单，但是包粽子你不好缠线呀，但是就是你的那个粽子包不好的话，你煮的时候就容易煮烂，就是你就是捆的时候不一定能捆好。吃了会不会食物中毒？这应该是不会吧。黄豆肉加辣，这是什么？红枣豆沙。有一天在天欢看到阿喵吃的那个稻香村的糕点了吗？看到了，稻香村的那个糕点我好像看到了，好像确实有稻香村的糕点，但是因为天津的糕点还挺出名的，他们好多买糕点的，自己人吃挺好的。好快呀，今年又过年了明年又是新的一年，这节日都要再来一次。黄豆肉加辣，那个有点意思，那个是什么东西啊？那个是调料吗？糕点还是挺好吃的。对，我觉得北方糕点还是可以的。他们说天津的麻花比较出名，我当时还在想要不要带点什么特产回去，然后他们就说天津的糕点麻花啥啥啥的，然后看了一下，算了，还是别带了，根本带不走，东西太多了。看看外婆包不包这个馅儿的，哪个馅儿？哦，你是说那个黄豆肉加辣吗？先寄给我提酱试试有没有问题。啊，我笑死了！包的话给你包点，大家都包点是吗？完了，白白，你这次端午节要包好多粽子啊！天哪！先拿根银针试毒，《甄嬛传》啊，还拿根银针试毒。太搞笑了。但是现在端午节应该就除了那种老一辈的，就是比如像爷爷奶奶这种年纪的会自己包粽子外，应该都只能买了粽子了，应该就不会包了。仰望星空，仰望星空是什么？听起来好文艺的名字。饼干。开始后宫大戏了是吧？拿根银针试，开始后宫大戏《甄嬛传》了。有烤箱，所以说那个是什么？那个仰望星空是什么？没事都会去。白白还挺喜欢做饭啊，看不出来嘞。欢迎呆子。我想知道，像现在有没有一个人住的家人们啊？就有没有一个人住的？如果你们一个人住的话，会天天做饭吃吗？白白，你是一个人住吗？还有吗？那你会一个人做饭吗？就是你一个人住的话，你会经常做饭吗？你忘记了，好像是你好像是一个人。但是我不知道你会不会天天做饭，但是我知道你好像会做饭，但是没有我一个人我一定会。小健，你是每天都自己做饭吃吗？偶尔吧，你看吧，我就说公司有饭，好吧。老白昨晚先拿酱黄的爱妃试下。没问题。什么昨晚先拿姜黄爱妃试下，没问题再吃。我一个那阿欧平时会经常做饭吗？我就觉得一个人做饭真的会，就是自己一个人住的话，真的会坚持不了天天做饭。我感觉应该谁也坚持不了天天会做饭。现在谁还不会做饭？对啊，现在应该大家都会做饭，但也有不会做饭的。现在其实也有不会做饭的。仰望天空，天空出现什么闪耀的星星？好。这是在说什么？像在念诗一样。家里没人就做，那还挺好的，早中晚都有。等一会儿打火影呢。哦。谢谢猫猫点点粉丝团。
可以做一桌子，这么厉害。我说了我们家传统，所以我得先慢慢探索，频率高。我觉得就是我，反正我是那种，如果是人很少的话，我就不想做饭；人多也不想做饭，就是一个懒字。因为我觉得做饭就是偶尔的时候，心情好的时候会做，但是你做饭就是你自己做，你又吃不完，就你一次性吃不完，然后你就只能放下一次吃，但是下一次的话，你又不想吃剩的，然后就觉得很浪费。谢谢猫猫的11个闪耀。吃素，我现在说的我好饿。要不要给你加芥末？谁要加芥末？他想毒我，我都不吃芥末，我不吃芥末的。炖了3小时，就在边上看着，你不找点其他事情做吗？那个小猪，你炖3小时在旁边看着，多无聊呀！谢谢你让我试的。你做年夜饭，你们家跟电视前看晚会，然后你们男生就做饭是吧？给林天呀，他们家芥末，林天吃芥末吗？林天居然吃芥末，我觉得很少有人会吃芥末的吧？柴火锅炖的需要添柴哦，这种哦，我就说，如果是那种燃气的话，你在那等3个小时，你不找点事情做，太无聊了。讲讲他手里的什么？约好了过年打麻将，我会打麻将。生鱼片必须蘸料，但是蘸料也不一定要蘸芥末呀。反正我是不蘸芥末，我吃不来芥末，吃不来一点芥末。想毒害我们，我笑死了！不看春晚，不看春晚打麻将是吧？约好了人打麻将，打什么麻将？不得王者？王者不容易打生气吗？但是打麻将输了也会生气，太难了。就是王者，你们可以你们可以边听春晚，你们可以不看，就边听春晚，然后边打王者。麻将王者不会，麻将不会，王者不会。因为要用空气炸锅，小英你要做什么要用空气炸锅呀？哦，真的，在你看春晚吗？我如果跟家里面的话，我肯定会看的。我跟家里面过年，每年都会看春晚，但是我都是那种就是网上玩手机，就是刷手机，然后看着好看的可能会瞄2眼，但是我不会一直看到尾的，就是看好看的会瞄2眼。但是今年过年应该是跟家里面一起过了，我猜。空气炸锅也有，但是你用空气炸锅做什么？峰姐都来唐山玩，你什么时候来玩？我都不知道什么时候，希望之后能有机会去唐山吧。小英呢？上网或者跟同学打麻将。我过年12点放烟花，会，确实会。没事，今年有我们。今年那个什么，今年大年30，大家可以一起聊天抢红包是吧？还有煲汤的砂锅，你的东西还挺齐全的哈。欢迎落叶无风，欢迎小英。一会儿可以看一下会员群，看一下会员群怎么了？有什么事情没？
前段时间发烧，人参鸡汤都包上啊，我知道。那你们还挺那个的，建国过年第一个节目，老白来个恭喜发财，太个好了，我笑死了。到时候你们过年你们真的你们要放鞭炮的话，就记得拍视频哈。我都不知道，其实今天我都还想想说，大年平时过年都什么安排嘞？我感觉我今年过年可能就是可能过年的话，有可能会如果有提前放假的话，可能会跟家里面出去玩。如果放的比较晚的话，可能就是陪家里面买年货，然后买年货陪家里面逛街，陪我妈，然后完了之后可能就是像以前一样，然后就天天就感觉也没什么要紧事情，感觉过年也挺无聊的哈，突然觉得。说叫你开直播，然后呢我给你们来连麦来是吗？开直播连麦来是吗？沈阳4环内都禁放，想办法充值会员群，我笑死了。现在其实很多地方都是禁放的，旅游的话，那你没有，我是说如果那个的话，就是如果我放假放的早的话，就是我们现在不知道什么时候放假，如果放假放的早的话，我可能会提前就年前跟家里面出去玩一下，然后就是陪家里面玩一下嘛，因为我去年过年就没有在家里面，然后今年就过年就陪家里面玩一下。如果我过年放假放的晚的话，估计就去不了了，估计就只能在家里面陪他们了，就不能陪他们出去玩了。12点10后我可不能准点来哦。我应该也不会大年30开直播吧，这我大年30我应该也不会开，应该大年30回家里面人过，我可能会在年前开，然后年前看完年后开。看下江姐，真假的？我看我一起跨年，真假的？我当时我都不知道，我是在我自己家里过年，我应该是还是回我家里面过年，我猜。阿喵会开，就是大年30会开吗？大年30会开吗？真假的？大年30会开呀？就跨年时候开才行。好，那可以，那也可以。我跟阿喵说了，大年我们开呀，大年来看，可以啊。你们要开直播，我也可以来看。跨完年就结束。小粉也播哦，他们都大年30都播吗？红包雨准时奉上，真好！突然觉得今年过年有点子热闹了嘞。以前过年都是在什么群里面？以前过年就上学的时候，过年的时候我们班级群里面会发红包，就班级群里面老师可能会发一个红包。但是有一个好处就是班级群我们有很多个群嘛，就是不同的专业都有一个群，就是就不同的科目都有一个群，就比如说这门专业课有一个群，那门专业课有一个群，这个有个群，就是不同科目都有一个群，然后每个科目的老师都会发一个红包，但都很小，然后就是自己的家里面的群会发，就是什么家族群啊什么什么的这些会发。一起突然觉得今年可能会热闹一点了。下午4、5点，什么下午4、5点开直播，然后连线开视频。连线还开视频吗？真假的？真的假的？连线你真还开视频？真的假的？以前都是在群里游戏抢。对呀，就是说现在如果是没有现在的群的话，我也只能在家里面的群里面抢一下了。工作群发的红包能抢200左右，这么大吗？让我也静静呗。我抢完我就给他退出了，我抢完我就走。开视频给你们放炮也可以，到时候看嘛。我到时候应该，如果说可以的话，我就开一下。如果说不可以的话，你们也可以开。你们开的话，我可以进来跟你们一起玩，跟你们一起跨年。
朋友多就热闹。对呀，我觉得今年肯定估计是要热闹一点。举报你吗？他们那儿应该是可以放鞭炮的，应该是也不用举报吧。手拿2踢脚，别错过这个红包雨。你开不开？放烟火就可以放了。微信开视频？什么微信开视频？这么你们要微信开视频吗？黑粉群里面微信开视频，那还不如开直播嘞。手里有5个组合，什么手里有5个组合？小猪在说什么？我们就好好策划一下。然后我们自己内部展示一个春晚是吗？大家都来准备一个节目，然后第一个谁上，第二个谁上，第3个谁上嘛是吗？然后每个人都来一个节目，然后大家都表演春晚节目，自己搞个春晚。黑粉群不对，黑粉群别在。4香开天雷又是什么？现节的闪耀和灯牌。组合是烟花哦，但是北京能放烟花吗？北京不应该更要禁烟吗？北京也能放烟花？过年下午别错过咱，我下午随机先发一个。好，能不能就是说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到时候提前在群里艾特一下全员，或者是能不能艾特你们？或者是到时候提前在群里面说，让我有个准备，万一我没看到，那我不是亏了吗？想看你后背绑一个超大烟花，直接飞天是吗？200发一组的，哇塞，200发一组那么多。下午过年不是晚上，他应该是小健应该是说的是下午先发一个，然后晚上再发，是这意思吗？这个北方人先发图的彩头得管理哦。那去年有拍的烟花视频，那小健的意思是不是就是先发一个，然后再发一个，然后晚上再发？我们打王者评分最低唱歌，这是什么节目？评分最低？到时候我叫 OK。我这郊区没人管哦，我就说北京不应该更那个吗？更应该禁烟或者是这些。先把气氛活跃起来，这轮不上我了，为什么轮不上你了？约个时间继续晚上可以，这可以，评分最低和 MVP。我说明天再是什么轮不上你了？原来是打王者。评分啊，明天平时是不是都是 MVP 啊？我感觉你们挺厉害的，我感觉那个你们都挺厉害的。那我跟你们来，我就玩辅助。小猪确实也挺厉害的，小猪也挺厉害的。第一场红包雨，好，期待了。虽然还有1个月，但是现在已经开始期待。我觉得今年过年应该会比之前要热闹一点点。那多有挑战，我笑死！对啊，那有多有挑战性。到时候如果你们到时候表演节目是怎么表演呀？直播连麦表演吗？还是什么？还是说你们自己开直播，我进来看你们表演呀？前几天跟他们玩，我在那儿玩火烧了半天。什么玩火烧了半天？直接有麦呀？这是连麦是吗？我们再商量，可以，你们可以提前打王者，然后就能看见是到底是谁表演节目了，谁来直播，可以，
可以的，可以的，到时候都可以，因为我也要看看到时候过年的时候我在干嘛。如果是在家里面的话，但是如果是我在家里面，我跟我爸妈一起，我在他们旁边开的话，我好有点尴尬呀，怪不好意思的。不行，这样你快点时候开，可以，到时可以看看，但是可以看一下，跨年那个点开就行，可以。那个小猪喵喵它是什么时候开的？大年30，就是也只是那个跨年的那个点开，就跨年的那个点开吗？还是什么呢？我今年过年我也想出去放鞭炮，我到时候看看我能不能找我朋友他们出来放个炮啥的。到时候我如果跟我朋友他们一起的话，我说不定可以开一下，可以开一下给大家看放炮。你开个小号播一些，我现在没有开小号，因为我不知道我小号该发什么，所以说我就还没有开小号。但是我觉得都无所谓，因为你看像彤姐他们开小号是因为他们大号就是正式播比较好一点，因为他们大号有流量嘛，然后正式直播就是如果是大号的开那种就是没有像那种正式的直播的话，可能会掉的比较快。但是我还好，因为我的人也没他们多，所以说我感觉我大号小号都一样，就是不管怎么播，其实都就不会像他们特别会影响账号啥的。其实我觉得还好。展示放炮，到时候我再跟别人说。哦，应该也是那个点，我也觉得应该也是那个点吧。7点多吃年夜饭，9点多就下楼了。你为什么下楼这么快？我们一般都是11点半才下楼，就如果要正常放炮的话，提前半个小时。大家就一起放，真好。突然城里不让放，我是不是不能放？没事，到时候你可以看我们放。然后你过年是应该是要回家里吧？所以说我现在是你一个人住，你过年应该是不是跟自己家里面人一起过呀？嘴里叼根烟，一只手拿手机，一只手拿炮给你们放。你一只手拿手机，一只手拿炮，你怎么放啊？太搞笑了，抽象。不放炮，9点多吃完自己玩去了，11点多再上了。0点磕头，等0点还磕头吗？领压岁钱。天哪，这么正式，还磕头啊？没手点火了。你已经没有手点火你这是嘴上那个烟点火是吗？好，我就说你为什么嘴上叼根烟。我爷爷、老爸、老妈、老叔、老婶、我小弟都在一起。小弟，你还有弟弟吗？我还有弟弟，是亲弟弟吗？什么？我们每年过年就是往常过年就是我爸、我妈、我还有我奶奶，就我们4个人一起过年。就是以前。我靠，你还有压岁钱？小健他那是没有结婚都有压岁钱的。然后然后炮跟烟拿反了，然后直接在嘴上爆了，是吧？太有画面了，笑死了。几千呢，这么好。亲叔家的那也挺好的，人多一起过年就是热闹。我去年不是没在家嘛，我去年不是在深圳嘛，然后我妈都说家里面就我爸跟我妈2个人，然后还有我奶奶。然后但是我奶奶她就是看春晚可能都没有看完，她可能会看完可能没有看完，她就回去，因为我奶奶没跟我们住在一起，所以说到后面就我爸跟我妈2个人，他们都说去年过年一点年味都没有，就是很冷清，说家里少了我，然后还在问我今年什么时候放假。几年没有压岁钱这个东西了，我也没有压岁钱了，我去年就没有压岁钱了。
正好没有结婚就有压岁钱，真好真好。到时间都表演节目，别跑。可以，我脚好冷啊！不要把我的主要鞋给脱掉了，太冷了！我要把我脚给盖住毯子。过年睡不着觉，为什么过年睡不着觉？因为一直在放炮嘛。白总不得给我们发个红包，表演撒娇八脸。哎，我笑死了！到时候过年表演节目是吗？自己的春晚，将群自己的春晚，好，我们有救了，将群也有自己的春晚了，春节有救了。200起步，什么200起步？哦，你说200块起步，好，我觉得可以，最好是那种200块5个人，如果是200块5个人的话，一个人最少也是几十块，真是个大红包啊！周围全在放，那一般过年都会过了12点才睡吧？等他们放炮放完了再睡。rap 一首歌，小佳还会 rap， 真假的？行，那你准备一下 rap 一首歌。红包200，我先发个真实红包，真假的？我还会有真实红包啊！天哪，先期待住了。抖音抢的抖音红包是不是可以不算消费记录？这就不知道了。我可能坚持不到12点啊，我觉得你应该可以。你看你现在不是都能坚持到12点吗？我还记得 ROC 里面也在说，就是说以前可能都不会这么晚才睡，现在因为看我直播都这么晚才睡了，感动嘞。你要是经常12点之后才睡的话，你肯定能够坚持到12点的。开始放1个小时，放这么久，为什么放这么久？这么搞得来，必须得12点。你会收到不止1份真实红包，真的吗？真假的？好。我感觉是因为我就是经常熬夜了之后，我感觉就是一般到12点我就觉得还好，就是还早，就不会特别快就想睡。我已经很久没有12点之前就睡过了，除非我头一天晚上熬个通宵，可能会第二天10点之前就睡觉。到时候游戏打起来，怎么能不留记录？扫地太难啦，好难。不是，我想说你老婆怎么发现的记录呢？是因为她查你的手机，看你的手机看见的记录吗？还是什么？还怎么看见的记录呀？可能很多时候都直接睡在直播间里了，好吧。其实很多时候确实我都感觉到，因为我一直都没说话，我就感觉肯定是睡在直播间了。早睡好啊，我最近头发掉老厉害了。确实，但是我也是一直掉头发，但是我觉得也还好，习惯了就还好。我能不能收到你专属红包呢？查我手机银行 APP， 手机银行 APP， 那你可以就是说把钱弄到微信或者是支付宝，或者是再从支付宝或微信上面充到那个上面呢，它会有记录吗？他旧银行的查账玩的贼溜，难怪那么容易被查。你红包是抖音记录在，银行卡又不会，有个开发票的功能哦。我笑死了，
我们再过10分钟我们就准备下播喽，家们。发票查询里把我1年的记录全翻出来了，天哪！天哪，把1年的记录全翻出来了，那相当于是你不管是从哪个渠道上面充值，它都能找得到吗？就是说你不管是从微信上还是支付宝上还是什么都能够找得到，那好难搞。你就说我情义上，你就说情义上的，就把我脑话也翻出来了，我笑死了。晚上又刮了一遍头发，所以小健，你是什么时候开始那个的嘞？就什么时候开始没有留头发的嘞？元旦快乐，元旦快乐，元妹儿，元旦快乐。说的不敢结婚了。怎么说呢？结婚确实是这样的，就是你有女朋友都会这样，就是如果是被女朋友或者是老婆知道，如果是有老婆更那个，女朋友稍微好一点，但是如果是被对象知道了，确实都挺那个的。我是比较调皮，悄悄咪咪的是吗？谢谢小猪的拍，谢谢林天的小药星河，来直播间坐坐，欢迎欢迎欢迎！到时候过年把自己节目准备好，可以的。谢谢小健的灯牌，谢谢叔叔的牌，谢谢白白的小药星河。你还小不了解，对呀、我觉得林天确实还小。我第一次见林天的时候，我觉得他还小。谢谢啊，我的闪耀星河。我第一次见林天的时候，我觉得林天还小，就是很像是那种还在上学的。过年不也表演炫一个白的，这能表演吗？这不会把直播间给封掉吧？谢谢小吃的拍。我更不急，对吧？你们都还小，你们都不小，你们都还小，根本不用着急。而且男孩子更不用着急，着急就是相当于就是对女孩子来说，女孩子更容易着急一点，男孩子其实更不容易着急，因为男孩子就算到了27、28，其实也是很好找对象的，但是女孩子就不一样了，女孩子过了30就不好找了，就会变成剩女了。一个来追我呀，一个你选一个节目，直接安排好了是吗？直接给我们白白安排了。谢谢小影的灯牌，选个皮的差不多了。选择的机会越少了呀，其实我觉得还好吧，就是我觉得男孩子的年龄就是真的是对女孩子来，就是跟女孩子比的话，女孩子更那个一点点，就是在年龄方面更那个一点点，就是你不能就是太大，但男孩子确实还可以，但是选择机会我觉得还好吧，主要是还是看缘分什么的。但是你看还是有很多那种27、8的找一个20、23、4的那种。比这样大点哦，那也只是大点呐，那其实也还好。我现在都不着急，我现在完全一点都不着急。你来追我给真的吗？你来追我给我好像没有听过白白的你来追我呀，我只听过白白的那个撒娇巴脸。小猪就很想要白白的命，为什么？不打算处对象，不打算结婚，每天哄哄小孩，哄啊！我刚刚说哄小孩，我说什么哄小孩？原来哄小粉，哄元宝挺好，确实是。天哪，我想知道小颖你是怎么哄的呀？你是怎么哄小粉和哄元宝的呀？我天，好想知道。
那我这30的呢？结婚没那么恐怖，确实是，但是我觉得结婚压力会很大。我今天刷小红书，我还在看。我今天刷小红书就在看结婚，然后买房，然后明明夫妻2个挣钱1个月几万的，买房都买不起，就是买了房之后不是会还贷款吗？然后还贷款，然后生了小孩，就是日子过得很难。但是如果没有要小孩的话就还好，所以说我觉得结了婚压力好大哟。第一个节目老白的恭喜发财，第2个节目老白献白的，第3个节目老白发红包，这个3个我笑死，安排的妥妥当当了。我喜欢的不敢和表白咋办？喜欢就表白呀，这是什么？你不表白的话你永远都没有机会，你表白的话万一呢，是吧？不太想结婚了。我一个姐姐就是我小颖太宠他们2个了，怎么宠的呀？我想知道，让我听听，快，谁给我讲一下？有婚房有车，好，那得是白白呀。但是其实很多都没有像白白你这么好。不打算买房，不想当房奴，确实是。4个节目，第5个节目对白白，你这娃笑死。压力会很大，但是没小孩会很好，有小孩压力就对呀，就是因为我觉得，比如说像在成都这个地方，你1个月几万块的话，我觉得是非常就是日子能过得非常逍遥自在的。你怎么能会把日子过得紧巴巴的呢？就是因为有了小孩，所以小孩就是个吞金兽。大了，现在还在当房奴，天哪！所以说就是确实是，还有1%的机会，确实是你表白你还有机会，你要不表白你连机会都没有。表白已经成功了一半，谢谢宅宅的小星星。彩礼就1-2万，小孩前期吃经济，对，小孩就是小的时候，但是大了其实还好。你看现在哪个小孩不得学个什么才艺啊，或者什么什么的，或者是不得补个班补习什么的。你在教育方面其实也挺费钱的，所以说这小孩就是个无底洞。男孩直接掐死为什么小颖？我觉得你肯定不会这么想，等你真的有小孩你就不会这么想了。表哥结个婚花了70多啊！天哪，路小猪，你表哥结的什么婚？结的怎么能花这么多？9万字可以不？9万字是什么？让小孩跟小粉合影能拍好几张，我笑死！直接认小粉元宝当干妈，想上说想上麦啊？想上麦可以啊，反正也没几分钟了，可以上麦。算了，还是掐死，你怎么可能舍得？车3金加9席也不可能70多万吧？我有一个姐姐，就是我爸这边的亲戚，就我大姐，然后就是那种堂姐吧，然后那种关系也不是很好的那种堂姐，然后她就是她年轻的时候，然后就是可能是要求比较高，或可能也是因为没有遇到合适的人。她当时有一个谈了很久的男朋友，但是后来就分手了之后她就没有谈了都是没有结婚的那种。然后慢慢年龄就变大了，后来她就30岁了，然后30岁她就是相亲都就女孩子真的，而且我那个姐姐她还挺厉害的，她干销售的，而且销售也做得挺好的，就在他们那个就是他们的那个单位上做还挺好，因为我看她发朋友圈还得奖嘛。然后完了之后她30了之后谈对象，就是女孩子过了30谈对象都只能谈2婚的，或者是谈一些就是相亲对像一些什么就是不好的，然后又是2婚或者是2婚的，然后姐姐就不喜欢嘛，因为我姐姐算是个女强人那种，她更不喜欢了。后来之后就30多也没有结婚，然后后来30多了更不可能
找头婚了，就只能就是我姐姐后来30多相亲都只能相2婚了，然后她就不准备结婚了。就我姐姐现在已经30好几了，都快要可能35以上了吧，她都不准备结婚了。就我那个姐姐，她就是准备不结婚了，她就是不婚了，她直接就不准备结了。你姐姐跟我年龄差不多哦，真的吗？我姐姐可能就反正就30多，她现在就不准备结了，因为她前2年就家里面每年过年前2年过年的时候，然后前2年过年的时候就家里面亲戚嘛，你知道老年人嘛，未婚，好，你知道老年人就是那种。长辈就是特别喜欢催婚嘛，就是会说啊，你都这么大了，你还是应该找个伴儿，就是会以后不那么孤单啥的嘛，就是，但是他现在也不那个啥了。小酱连麦吗？我接受了哟，酱姐快推，好，我今年过年回去要是见到他的时候，到时候问一下，对，硬攀关系。就是什么呢？就是花能爷吗？拜拜，赶紧的，拜拜。就是什么呢？就是我那个姐姐，她就是前2年就是家里面还会催她，就说你应该去相个亲，怎么样，然后还会给她介绍嘛，就给她介绍朋友什么的，让她去看，让她去相，但是一次也没相成功，后来她就放弃了。然后现在家里面的长辈都不说他了，因为都知道他不看，他不结了。我4号的相亲有点紧张，怎么办？到时候我问一下。没事，他现在就不准备。你可以问我姐34了，还没单身，还没结婚。所以说我说女孩子跟男孩子不一样，就是女孩子你过了30，真的就很难找了。我后来我姐姐找的都是就是找的都是怎么说呢？我实话没有难听一点，就是你们好的看不上他，差的他看不上。什么东西？小酱喷你。没到。像刚才说的，过30岁之后，就是过30岁之后就变得就是好的找不着，坏的又看不上。我跟你说，就是一个阶段。我跟你说，小姐，上次我不是也被那个推了吗？就是相亲那个，然后我去都没去，我就直接给推了。我自然去给你翻他朋友的照片，我发给你看。我去都没去见面，是不打算结婚，也不打算处对象。每天看看小文，看看元宝。没事，那个小野，你这个年纪还行，没事。我相亲对象她闺蜜，我可以推你。女神，你说能推到能推到。我他妈的250多斤，我跟谁处对象去？谁他妈能看上我？那个小野，你可以在你那个系统上查一下那个有没有60岁往上，然后资金过100万的。对，我不想努力了，我不想努力了。你想说让他叫富婆呗？但是富婆在哪？我也想抱抱。你还能多个那个儿子呢。没事，小野。我这边我跟你讲的相亲对象还有闺蜜呢。小野，不是他儿子比你大呗，就得。小野，你听我说，小野，我直接当爹，这个是属于。我微信里面有40-50个女的，你可以来加，我推给你。当然。我跟女的聊不来，我不会聊天。你跟女的聊不来，那你怎么跟小粉和元宝聊？40-50个什么？有我同学，有我初中同学、高中同学，然后还有我那个我老朋友，还有就是我的闺蜜。好借口，我当着酱酱说我40-50个女的，哎呀，40-50个，你想有那个我给你推荐。到时候你应该把他们的照片全部整理，然后让他们自己选。你这40-50个女的，你不得拉个群吗？但是可以拉个群，我是属于那种面说的。我是属于那种别人跟我找话题，我能跟别人聊起来那种。但你要让我找话题，你拉个群，然后把那个40-50个女都拉一个群聊里。你是要我为公开处刑吗？我笑死了。那处刑的就是我了，兄弟。直接拉个相亲群得了吧，你们。放心吧，拜拜。过年我必须给你来个撒娇8连，放心吧。不信，过年
过年节目你给我干嘛？必须给你演。道家人情，相亲相爱一家人可以，相亲相爱一家人，结果全是女孩子。等我看哲哲说什么？拜拜。对，那个应该那个群聊应该就叫白白花园了，应该。白白的后花园。什么？我拉完群我退出就行了。非诚勿扰呗。这三个打的好响啊！拉完群就退出去。别闹什么呀？白白的我笑死了。你个坏蛋，拜拜。你死了！这个坏蛋是什么梗啊？是不是谁说了什么坏蛋啊？你死了！就是有女的叫我坏蛋。真的吗？有女的叫我啊！你家我还没反应过来，下次要来看我坏蛋。关键是这个，就是碰到一堆，那也看缘分能不能遇到啊？那大家都讲究能不能合适嘛？不是，结婚的时候所有前友做一件。家里想的有点复杂了，想想。不知道，我反正不会聊天。没事，其实是女的是这样的，有时候啦，就是说，有时候有些女的啊，不是有时候不是很在乎你的那个外在，有时候其实你看你的沟通能力和平时聊天啊、什么处事啊或者做事方面，有些女的。其实我感觉我的性格更适合当一个倾听者。有些是这样的，有些女的就是你要让你要主要我先挑起来话题，容易把场聊冷。这个就是要你自己去学的，去学的怎么聊的。但你要得去作为倾听者，你不适合多会，你要去多尝试，你就会，你知道吗？因为有些女的真的就是，假如说你长相不是有些不是长相不是平平无奇嘛，对吧？但那些女的长得挺好看，但是偏偏为什么人家就能在一起？等会儿，咱哥几个最后4分钟了，然后就要下班，最后4分钟。什么？我说这样快下班了，最后。啊，可以。反正就是这样的，你看不是有些那个啊，不是有些女的长得挺好看的嘛，然后有些男的嘛平平无奇，但为什么人家会在一起呢？对，为什么呢？我也想问这个问题，为什么呢？为什么有些，特别是那种有些美女子的男朋友，就是感觉很不配她，而且特别是二次元的。你这样啊，有些时候就是有些你们两个认识的时候，对吧？看你先那个等会儿，我想说完，就是我朋友圈就有，就是那种二次元的女孩子。特别可爱，特别漂亮，然后就是 cos 的也很乖，但是她的男朋友就是我觉得根本就不搭她。哎，完了，我老能看到，我只要去漫展一回，我就能看到那种。我先问一下，他俩在一起多久了？没多久，这个半年吧，应该是半年前。这女的在玩 cos 吗？那个男生是个摄影。我懂了，那懂了，这一段我太懂了，这一段。首先，社交汉子，我知道什么了，我知道情况了。首先，女的去参加了漫展，男的去漫展当摄影，然后拍了照片，然后加了微，然后聊上了。拍照免费，删除得加微信，你加我微信我才删除。真的就是什么，就是这样，就是反图。我将微信给你反图，然后慢慢聊起来，聊上了就所以先热点，一时又怎么约摄影啊，然后又怎么慢慢在一起，好感就上来了，就这样。太专业了。停，所以要点题了，论一个男生会摄影的重要性。是的，男生会做摄影。点题了，天哪！我们今天还居然会点题。我靠！元宝无数次吐槽我摄影技术垃圾。要么你就做饭好吃也行。抓住他的胃是吧？他凭啥吃我做的呀？他就是说，他得从哪方面能吃好我做的东西呢？你现在立刻马上辞掉工作去成都住成都。那个我去成都走0天呗。结论来了，我不是说了吗？那40多个，有初中同学、高中同学，然后大学同学也有，然后还有平时出去玩认识的。
我先说结论，特别密了，就这些了。如何找到一个 cos 的女朋友？一，先学会摄影。No。总结精髓了是吧？会摄影，会摄影。我跟你这样讲好嘞，我跟我前女友谈的时候，我那时候不会摄影，我不会摄影。但是他玩 cos， 我不会摄影。哦，然后呢？你想炫耀你有个前女友吗？但是你要拍照技术烂的话，你要拍照的话，可能会被追杀。对，会被骂的。我不是说嘛，那时候自从出去玩之后，去长春玩之后，当晚我自己开了一间房睡觉。我自己开了一间房，这个就是你们任何都是给女朋友拍照拍的巨丑的话，真的会被骂的，真的会。那时候是白天在那玩啊，然后不是玩嗨了嘛，就是没去照顾他，玩嗨了，玩不了。整结束，我玩哭了，有点哭了，然后哭了，有点没怎么去哄。4号订房间了呀？晚上回去我不要看那个照片。我可能在4号早上5点之前，就是5点到6点我会把火影任务打完以后我再去。所以说还是我4号晚上，没问白天的晚上我再看吧，晚上我看看排班的情况，因为我今天休了，我按理来说应该4号5号也能休。那是买包。我4号5号也能休，因为今天的休是上个月他欠我的。我不说了，到点了，兄弟们，下课了，结束了。明天我他妈到现在没买着5号回沈阳的票呢，我现在。下课了。我不用，因为我直接开车就回来了。因为拍照，我想说，应该都拍照，你要拍不好，绝对会被骂过，撤退。拍照拍不好，绝对会骂。所以今天的课堂总结：学会拍照，学会拍照又能找到一个好看的女朋友，又能什么样呢？又能讨好自己的女朋友。学会拍照，总结：学会拍照，学会摄影。但是抖音上也有很多那种也不是摄影师，但是别人女朋友也很好看的那种，这种就不知道了。反正我认识的那个他就是摄影，但是其他的我就不知道，其他的那也有这种，可能就是缘分吧。学会拍照是哪个男生呢？会做饭，不会拍照也可以吧？应该也可以。都是死亡角度，那叔叔应该真的练一下了。会做饭也可以，对，做饭也是加分项，拿下他的胃。他吃得到才行。好，太搞笑了，我想说。这就是为什么我跟千羽在一起。你可以报警说你迷路了，然后会拍照，会做饭。会家族是什么东西？会家务，确实，会家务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就这个就跟雨伞一样，带起来可能比较麻烦，但关键时候能救你。说得好，总结太到位了，还得是大家有文化。哎呀，我笑死了！说我家猫会后空翻，然后让他去你家看一看是吗？我笑死了。女朋友切水果，就是说总结一下，就是要温柔体贴细心，会拍照，会做饭，会家务，是吧？小老弟结了婚就是不一样，经验，这是经验。好，家人们，我们准备下播喽。一定要有一个技能。对呀，你不然你怎么能拿住别人的心？该皮还是要皮。对，陪女朋友逛街，我都不想陪我妈逛街，太累了。陪女孩子逛街是真累，还挺温柔的。考完试还看书啊！哎，我笑死了。这样跟姐姐说我会做饭，还会扛揍。好，今年过年看能不能看见她。下了。Hello， 家人们，我们准备下播了。大家早点休息。我看看，12点半了，差不多了。体现出军事的重要性。
好了，这样早点休息，我们准备下播了，拜拜，大家早点休息哦，早点休息哦，拜拜拜拜，晚安晚安晚安，大家晚安晚安晚安。